啦。佢哋可以當龍舟，就對於佢哋神靈咁嘅敬畏嘅。今日會有300隻龍船過嚟㗎。来自一赛道的深圳市台协龙舟队和2赛道的香港特別行政區環島中港通龍舟隊。古點好密啊！前兩支船會都係採咗錯爬，轉身1繞、2繞、3繞，馬上抽起翻隻船出嚟。即係我哋大隊咯，都會按翻傳統咁派翻龍船架，邀請附近嘅上下3村過嚟參加我哋龍舟景。好啦，呢邊咧準備入呢個彎，可以嗎？這個彎揩到少少敲少少，敲少勉強，有啲勉強。大家要睇到看到 Michael 在了，沒錯啊 ，Michael 就在主歌的旁邊。沒錯，沒錯。就係將個鼓點嘅頻率咧提到好高，速率佢嘅獎頻都相當之高啊嚇！廣府地區把端午民俗活動統稱為龍舟景。有能力的鄉鎮根據本地的潮水活動來定本鄉的龍舟景日。在景日當中，有賽事的叫爬標，非賽事活動的遊龍探親就叫做趁景。今年端午節前後，我們的攝製組來到廣州和東莞等地龍舟之鄉，探尋灣區人特有的水上江湖。这里是广州番禺的上教村，广东省最大的龙船制造基地。龙船呢刚刚做好，今天呢我们来参加他们的下水仪式。是这条船要推吗，师傅？對對對。咁點解咧要用人嚟推咧？點解唔可以用機械去推咧？咁咧，佢哋可以當龍舟，就對於佢哋一個比較神聖嘅嘢，可以當係神靈咁嘅敬畏嘅。咁一條船要幾多個人嚟抬咧？最少要有70人，七到80人抬嘅。係啊，一條船超過3噸重。3噸，哇，好犀利！用虛公係乜嘢咧？牌嚟嘅，呢個就係即係咧代表嗰個地方一條龍舟嘅品牌。哦，龍舟嘅品牌。啊，每一個地方都唔同嘅，因為我哋呢度嘅龍舟咧集中晒成個珠江三角洲，即係東邊啦。佢好似佢哋呢條龍舟咧就開平嘅。咁佢哋禮俗各方面都唔同。以前我哋祭拜龍神亦都係為咗保佑我哋嘅風調雨順。風調雨順就係即係好收成啦。好收成啦。我們現在正在等待吉時，吉時快到了。吉時一到呢，這條龍船就要進水了。有人說叫進水儀式，有人說叫入水儀式，有人說叫盛水儀式，到底是下水儀式是吧？說法有很多啊。總之呢，就是新造好的龍船，在端午節之前準備好，現在呢要下到水下面去試一試。廣州番禺的上教村是赫赫有名的傳統龍船製造生產基地。這條街道啊，不要看它只有短短100多米啊，其實非常厲害。這上面呢集中了8家傳統龍船的製造廠商，他們已經存在了150年左右了。而這8家廠家呢，竟然就承包了整個珠三角90%以上的龍船製造生產。到了
了晚上呢，这条村的龙舟爱好者呢，就会在这条河里面练习划艇仔和划龙舟的了。那么现在我坐的这一条呢，其实是一条木艇来的，它是一条练习艇。我觉得我越来越快了，越来越快了。过桥啊！哦，过桥，好。啊，要低头啊？这么低的吗？哇，这么低的吗？这么低的吗？天哪！哇，太刺激了！哇，现在我们的队员开始发力，稍微有点紧张了。我们参与爬艇训练的地方是位于东莞的一条环形河道，叫东向内河冲。哇，好吓人啊！我的天！河道上有4条低矮的石桥，为现场的爬艇平添刺激。类似的水道在广东地区也是很寻常的。划龙舟呢有一个传统啊，龙舟呢是男子才能划的，因为它是最早呢是一种祭祀用的船来的。但是呢，女子其实也可以有船划啊，那就是叫做凤艇。那么龙舟呢是龙头龙尾，那么凤艇呢，顾名思义就是凤头凤尾的了。那么当然了，这都是以前的存在了啊。现在呢，国际赛事来讲呢，标准龙舟赛男女都是划标准龙舟的。划得好快！哎呦，就紧张到不能言语。哇，还有很多围观群众，加油！我们来搞个高难度动作。爬艇仔白天要工作，所以选择晚上训练。爬艇爬得快的选手才有机会参加镇里面的大型龙舟赛。龙舟水下起来了，说明端午节也快到了。其实端午除了赛龙舟之外啊，最好看的是村里面传统的游龙探亲活动。什么是游龙探亲呢？过年我们都会走亲访友，互相串门，对吧？但是在端午节呢，本地呢村与村之间会用邀请制啊，相互呢用龙船去走访，这就叫做游龙探亲。游龙探亲的龙船呢，会有非常华丽好看的装饰。现在大家看到这个车陂村呢，是广州最大的城中村，水路的环境非常好，所以呢，这里的龍舟文化也非常的盛行。車陂咧喺清朝嗰時就係官方指定個景點，你唔派請柬佢都會嚟㗎。正常由初一到初五都每一條村都有自己嘅時間定點做龍舟景嘅，走訪親戚、拜訪兄弟啊，同埋老表啊。依家主要係睦鄰友好、精進友誼。以前咧就更多係向外表示，嗱，依個係我同盟村啊，大家叫聯盟啊咁嘅意義多啲。節節上升。到现在44，现在到现在为止44。估计能收多少钱？100左右。连开啊！我们是石牌的，圆圈的，我们天河是大石牌圈的。所以去到一般上岸，第二個揀，即係個龍船啪燒一輪炮仗，去整到啦，我到啦，砰咁啊拋開，上嚟咁啊真係上去，大家上去飲杯茶食上個頂，又落翻有啲秋天又落翻嚟繼續砰，又去第二條村。咁我有個朋友啊，番禺佢啊最歡喜龍船爬龍船啊！我一日可以食到28個龍船餅。真係個河網地帶全部都係炮仗聲、鑼鼓聲、龍船聲，呢個就係我哋傳統龍舟文化真正嘅民間自由。我哋每年即係人哋其他兄弟村嚟探我哋，我喺呢度接迫棒，真係有過8條龍船㗎。端午節啦，我哋會提前幾個月就要籌備㗎啦。佢唔止話就咁招景咁簡單，佢仲有一樣比較重要嘅就係比賽。
比賽有好多我哋一過完年就要做啊，因為佢要集訓要訓練，所以實際上龍舟比賽實際上一過年就會做呢個端午節嘅所有事㗎。至於嗰啲費用啦，佢係有幾個形式㗎，好似今日集體呢啲咧，就係由村裏邊村公司負責。咁去到每個宗祠咧，就係由每個宗祠嘅負責啦。好似我哋咁啊，都係我哋自己啲子弟啊，自己贊助啊，同埋祠堂啲收入啊，嚟支撐呢個端午節活動。龙舟比赛呢，通常是以一条村或者一个宗族为单位去参赛的，所以呢，能不能够赢得这场比赛呢，自然也就要是一个家族的凝聚力、战斗力或者财富实力的较量啊。那赢得比赛最重要的因素之一呢，当然就离不开龙船够不够好。